台語課第4298小節，食新娘茶四句聯第21集。新娘當過芳懸懸，夫妻恩愛兩相傳，兩性婚姻相甘願，子孫代代出狀元。新娘當過芳懸懸，就是講新娘這個當過，佢再芳活來夫妻恩愛兩相傳，講一句好話就是講翁仔某兩個攏真相愛會使講兩相傳，兩個攏真完美兩性婚姻相甘願就是講兩個生來結做婚姻兩邊攏會使講真有願意嘛會使講真介意相甘願。子孫代代出狀元這個祝福講這子孫代代攏會出狀元出狀元是個形容詞啦現代已經無人咧考狀元，就是講攏會出頭攏會比人較高。